可惜，就是因为这首歌太耳熟能详，大家太熟了，我们忽略了这首歌的真正意义。今天晚上，这首歌的主角是这些孤儿的小孩。谁希望一生下来就少一个手，少一个头？有亲生的父母在那三个月，他们也有梦想，他们有想飞得高，但是他们想飞得远，也飞不起来。他们只不过想找一个可以让自己快乐、安稳、安心，可以让自己落脚的地方，这样的要求，怎么？有时候觉得自己像